别不中用啊！别中，快点的，给我上去！哎。残存的花冒了枯萎，舍下回老公。喂，媳妇儿，你看我包是不是在沙发上啊？而我们行，你在那里等我吧，我就给你送过去。啊，对对对，你等会儿给我送来吧，我就在这下边门口的。老妹儿，一个人呢？上哪儿去？哥送你啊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哎，老妹儿，别走啊，哥说了哥送你啊。不用了，谢谢。你也不打听打听，多少女人想上我的车，她没这个机会。走，跟我出去一趟，你嫂子那边有点忙。对不起啊，我有男朋友。有男朋友？他有我帅吗？他有我有钱吗？哥，那边好像干起来了。走，我告诉你。哥，我有男朋友。给你机会，你别不中用啊！别走。快点的，给我上去！哎，哥这干啥呢？干啥？跟你俩有关系啊？哥们，你是不是有点不讲道理啊？讲理？我他妈就是理！赶紧给我滚啊！别说我一会儿花俩钱给你俩摆了。哥，咱们还是走吧。走，上车，走。是为我女人打，这一巴掌是为你家里的父母打。我不管你背景有多硬，哪怕你背景是全世界，我就算以全世界为敌，我也要干你。行，今天这事儿不算完，你们给我等着。
上次您坑我们闹得不愉快的，今天我叫你来呢，向您坑我道歉，把这事就快过了。要我给他道歉？他做人做事有毛病，我上回给打了，是很错。对，那还得错？上次那是我听说了，不就是个女人吗？大不了我给你找一个。行啊，今天你心情好。看来我今天不给你个说法，我是走不出这个屋了。你不就要面子吗？我给你啊。别动，都别动，行吗？这回啊，行行行，你先坐。二宝，坐下。兄弟，吓我一跳。今天呢，咱就叫个苦命。你这个兄弟，叫个病狗。潘公子，今天这事儿咱就过了，过去了，过去了。以前的事儿呢，不提了，都是误会。你这个兄弟啊，真的是不打不相识。有面子了。有面子，有面子，你有面子吗？那我的面子呢？阿成，你给我闭嘴！那我的面子呢？阿成，你给我闭嘴！别以为你有这么的混，就可以在我面前说你的话，我听不是耳。所有故事像已发生，岁月里我让你喝了，我让你喝了。勇敢的一代昼夜酒水，是我太多不知道，道义是你的引导，明日来日也是你使我自豪。一声恐惧会痛饮，醉过了只感到笑，狂笑着世间冷与酷。岁月无情，仍愿意为你。